好，观众朋友，欢迎收看正在为您直播的特区新闻广场，我是主持人小丹。首先我们来关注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晚上漆黑一片， BRT 开河路口站竟然持续停电近两周，给大家的出行造成不便，稍后我们一起去现场看一看。国家食药总局为多个食品药品辟谣，涉及到哪些方面，市民又是如何看待的呢？向劳动者致敬，我们栏目推出劳动者的一天系列节目，今天带您了解城管人员一天的工作情况。凌晨醉汉跌入电梯井，幸好及时被人发现，接警后消防部门紧急展开救援。接下来我们走进今天的新闻节目。这两天不少市民向我们栏目反映， BRT 开河路口站的电梯停止了运行，站点有时也会突然停电，尤其是到了晚上，整个站点里是黑漆漆的一片，也影响到了大家的出行。而这种情况已经持续了近两周的时间，我们赶紧到现场去看一看。这段画面是在昨晚7:30左右，市民在 BRT 的开河路口站拍摄的。画面中车站漆黑一片，只看到远处有星星点点的灯光。如果不是有身穿 BRT 制服的工作人员出现，就很难认出这是一个 BRT 车站。晚上7:30是市民出行的高峰时段， BRT 站点居然没有电，而据市民反映，经常断电的情况已经持续了近两周，这让人难以理解。今天下午，记者来到 BRT 开河路口站，此时站点的两部上行电梯以及站点内的两部电梯全部都处于停运状态，只有站点内的售票、安检等设备正常运行。由于电梯的停运，给老人和携带大件行李的乘客带来了不便。我也不知道多久了，很久了。这样爬楼梯会累是不是？那当然是对了，我几岁了还不累？不知道为什么是吗？对啊，不知道为什么，也不能能装修了是不？我喘的不能说话了。爬上来太累了是吧？平时都有坐电梯的是吗？平时哪有啊。市快速公交场站方面表示，由于 BRT 开河路口站的供电线路出了问题，从上个月21号开始，站点一直处在停电状态。工作人员说，开河路口站的用电接在这一路段的路灯线路上，然而从4月21号开始，站点的用电突然停了，路灯却正常亮着，这也让他们很困惑。为此，他们将这一情况向供电线路管理方市市政工程管理处反映，并请求协调恢复供电。但12天的时间过去了，供电一直没有恢复。无奈之下，他们只好使用发电机发电，保障站点内的售票、刷卡、照明等设备的正常运行。记者注意到，在 BRT 开河路口站下方的绿化带中，除了一台大型发电机在供应站点用电外，一旁还摆放着一台小型发电机。记者了解到，这台小型发电机是给一旁中国铁塔股份有限公司的通讯基站供电。很明显，供电线路的停止供电影响的不仅仅是 BRT 开河路口站。供电线路为何突然停电，而且迟迟没有恢复呢？随后，记者来到了市市政工程管理处，对于停电一事，先后找到了办公室、照明科等科室，但工作人员均表示，他们不了解这一情况，也不方便对此事进行回应。那么，供电何时能够恢复？我们栏目记者也将持续关注。记者王玉坤、高志强报道。现如今啊，触手可及的网络世界将各种各样的资讯带到了我们身边，但这些资讯中有真也有假，大家可得睁大了眼睛做到去伪存真。近日，国家食药总局官方网站就连续为多个食品药品辟谣，包括谣言的内容、传播轨迹以及危害等都做了详尽的解释。我们赶紧来了解一下，看看您是否中招了呢？电视上也有，网络也有，然后朋友也会说啊，好像是微波的那个光不好还是怎么样吧。不可信。为什么呀？我觉得微波炉是一个那个，怎么会致癌啊？不知道是不是真的。就是半信半疑。对，听过，大家都是这么说的，就是那种速成鸡，一个月就能养成的那种鸡。相信信。为什么呀？看着就知道了。我相信。为什么呀？因为里面那个防腐剂比较多嘛。是啊，当然是啊，因为那棕榈油就反复那个油炸，然后肯定会有致癌物。
这三个谣言近年来频频出现在微博或微信朋友圈中，即便一开始听着像是无稽之谈，但久而久之，相信的人就越来越多，甚至成了不少人的共识。其实微波炉加热食品的原理和两只手掌摩擦起热相同，都属于物理加热，不会让食物产生化学变化，也就不存在让其变成致癌物的问题。方便面虽然多是油炸食品，但它所含的丙烯酰胺很低，远远低于世卫组织标准，只要合理食用，不会对人体健康造成伤害。而肯德基、麦当劳用转基因鸡这件事更是子虚乌有，公司方面已经通过法律手段解决了这场闹剧。哎，以讹传讹嘛，大家说的人多了就信了，不意外。为什么？我觉得现在这个社会的话，像这种报道的很多。其实这三个都是谣言，你觉得意外吗？挺意外的，这个对食品的话安全，我们这个中国确实是有在改进的地方。除此之外，本次国家食药总局发布的辟谣名单当中，还包括了被贴了致癌标签的牛奶、鱼腥草、自来水中的氯、时令季节常常躺枪的西瓜、黄瓜、柿子，以及虾、蟹、鸡肉等常常被造谣变种变异的鱼肉类食品。数据显示，在网络谣言中，这些舌尖上的谣言就占到了45%。本次国家食药总局的官方辟谣，除了要为这些食品正身之外，同时也强调需要社会各界力量共同参与，重拳整治食品谣言。另外也提醒广大的消费者，造谣和传谣都可能承担法律责任，大家不要轻信谣言，更不要去做谣言的制造者和传播者。记者刘宁杰、王汉阳报道。我们再来关注交通。从4月30号开始，地铁2号线体育中心站实施2/7/2阶段围挡施工。受施工影响，原本的湖滨北路转盘改成了十字路口，湖滨北路东西两个进口车道实行禁止机动车左转措施。今天是交通组织调整后的首个工作日，交通早高峰期间，这个路口以及周边的道路交通状况如何呢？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上午7点半，在湖滨北路湖滨东路路口，四个方向的车流都不小，等信号灯的车辆排起了近100来米的长龙。根据新的交通组织方案，从4月30号到7月10号，每天早上7点到晚上10点，湖滨北路东西两个进口车道除公交车外禁止机动车左转，其他时间段允许机动车左转。记者看到，在湖滨北路两侧都立着禁止左拐的标识牌，最左侧的车道也施划了限时限公交的进左鱼骨线。不过不少驾驶人没有注意到这些新变化，依旧停在了最左侧车道，准备左拐进入湖滨东路。没办法，一个个我都往这边冲，站在那边一边一个人在那边，还要中间还要站一个，三个人才能说把那个正常指挥往那个那边走。交通协管员告诉记者，新的交通组织方案刚刚实施，很多驾驶人都还不习惯，只看路口的红绿信号灯，而没有注意到标识标线的变化，再加上今天早高峰恰逢下雨，因此路口周边的交通压力会比之前更大一些。像体育路，尤其是金桥路路口至湖滨东路路口这段，排队缓行的情况更加严重，车辆需要等待3-4个红绿信号灯后才能通过。交警方面提醒驾驶人，新交通组织方案实施后，原本从湖滨北路左拐湖滨东路的车辆，可以通过金桥路、体育路、湖滨东路绕行。另外，接下来的这几天，湖滨北路周边，尤其是体育路上的交通压力不小，希望驾驶人行车时要注意文明礼让，并根据路上的交通标志标线指示来行驶。记者闲云、段志伟报道。一提起城管，大家脑海中首先想到的是他们清理占道经营、拆除违法建设的画面。在媒体上，我们也经常可以看到类似的新闻。那么城管到底管哪些？怎么管？他们的工作状态究竟是怎样的呢？在今天劳动者的一天系列报道中，我们就带您一起去了解一下城管的工作。我也跟他说，他老公是在做，他老婆的话，我不来，他老婆，你能不能叫他过来一下？我叫林振海，我是滨海城管中队的副队长。那我现在主要分管的是环错的违法建设管控这一块，那平时也监控一些市容方面的事情。这些天，林振海每天上午都要到云顶花卉市场来巡查，因为环岛路整治提升工程，这个市场将要进行整体搬迁，涉及的商户有近200户。在林振海和同事们的努力下，现在只剩下3户还没有达成搬迁意向。持续的做工作，让他自己明白到这里
里面的这个一些利害关系。我们城市管理按道理说应该用该用闲置措施就要用闲置措施，但是我们很不希望用到这个措施。你们明天有没有工人？反正我们要交搬家工资，把这个先扒掉，扒掉完了把这个勾掉去。好好好，可以可以可以，我马上回来。好，不是做检查过了你就可以做，不检查平时都要做到做。你包括我们跟小摊小贩沟通也好，包括或者跟店主沟通也好，还是跟违章的当事人啊，违法建设当事人肯定是要沟通的，他要主要承担的法律后果我要告诉他。夜幕降临，华灯初上，晚上七点半，林振海和队员们再次集合出发，展开夜间市容巡查，重点是整治市民近期反映的占道经营问题。说了你要好好配合，就不配合，不配合了。来，你把东西弄来，这个车，等一下给他车，给他装上车。这个树枝倒伏啊，包括一些卫生现象啊，看到一些这个外墙倒的哈，这个我们会及时跟这个中资办去联系，我们也希望说把问题解决在萌芽状态。哎，你好，刘主任，你好。啊，我郑海，对对对，这边有一堆垃圾啊，你可能明天可能要叫他们保洁的把这一块给他清理掉，要不然以后又是一个垃圾场。爸爸这边还在外面整治，可能不会那么快回去。不会，他不会，你教我一下。那这样子吧，你把不会的先标在那边，爸爸晚上可能不会那么早回去，明天早上一早我先教你，然后你再去上去，好不好？好。那你早点作业赶紧写完，赶紧先睡觉哈。亏欠当然有了，那我女儿也跟我说，她爸爸。为什么周末的话人家都是去爬山啊去干嘛的，我为什么我只能人家都陪着爸都是爸爸妈妈陪着我，有的经常我有的时候我小孩要出去玩是跟着别人带我小孩一起去玩，我们当然也希望说我们多一点时间来陪伴小孩，因为毕竟这个是年龄段的小孩比较喜欢啊大人来带他。来跟你们说了，这边不能这样摆，你们还是这样摆。我们城管也是人，我们城管不可能就是针对你这些人哈、啊、去做什么情况。我们也是希望说，大家就是如果说你遵章守规的，按照规矩来办事，我们也不会去刻意去为难任何人。我们也是农民的孩子啊，我们也是一个普通老百姓，也是社会的一员。本台记者报道。我们接着来看。在刚刚过去的五一小长假里，厦门的旅游市场就像这三天的天气一样一片晴好，不论岛内还是岛外的景区接待游客数量都有不同程度的增长。在多家旅游网站的五一旅游排行榜中，厦门均跻身国内游热门目的地前十位。五一小长假期间，厦门依旧开启了人山人海模式，岛内外热门景点都处于爆满状态。来自旅游部门的数据显示，假期三天，国家省旅游部门重点监测的鼓浪屿、虎里山炮台、集美鳌园、同安影视城等四个景区累计接待游客26.61万人次，同比增长15.8%，其中虎里山炮台接待游客2.03万人次，同比增长9.4%。前几天都排队买票买到这边的，我们都要还要帮人家引导到下面去。即使是假期结束的今天，记者在虎里山炮台看到不少游客选择错峰出行，游客们对炮台推出的红蚁火炮清兵操演项目格外感兴趣。挺好的，挺有历史那个意义的，看了之后才了解历史。鼓浪屿作为知名的旅游景区，小长假期间接待游客18.5万人次，同比增长7.56%。上午在东渡国际邮轮中心码头，仍然聚集着大量准备前往鼓浪屿的游客。我头次来啊，他还没到就想上鼓浪屿溜溜的。嗯，完事儿啊，要不上那个南普陀寺也挺好的。昨天去的啊，厦门大学，都非常不错。今天还行吧，今天人不是那么多，反正排队就能买着了。
除了岛内景区热，岛外的景区人气也火爆。小长假期间，同安影视城接待游客3.65万人次，同比增长12.31%。值得一提的是，集美鳌园免费对外开放后，游客呈现爆发式增长，3天共接待游客2.43万人次，同比增长264%。另外，携程网提供的数据显示，小长假期间，我市各个等级酒店的预订量均占总房间数的85%以上，其中经济型连锁酒店预订量高达95%，总体网络预订量增长40%，而位于景区周边的酒店民宿更是一房难求。记者于博飞、吴国豪报道。在五一小长假期间，市纪委监察局联合相关部门对节日期间的公车管理使用情况展开了监督检查。此次检查的重点是还未进行公车改革的事业单位在节假日期间的公车管理和使用情况。29号上午，检查人员先后对厦门城市职业学院、市社会保险管理中心、市人力资源和社会保障局等多家事业单位展开了突击检查。在对厦门城市职业学院的车辆进行核对时，检查人员发现停车场里少了3辆公车。经过核查，其中2辆车停在了厦门城市职业学院斗西分校，另外1辆因公务外出。检查人员核查该辆公车的申请表后，没有发现问题，但该单位车钥匙和行驶证放在后勤处，刚好后勤人员休息，其他人员又没有钥匙，导致检查人员无法检查车钥匙和行驶证，使得监督不够透明。检查人员现场指出不足，督促相关负责人要引起重视。市人力资源和社会保障局共有15辆公车，其中4辆是执法车。经过检查，这15辆公车均按照要求停放在单位内，市社会保险管理中心的公车管理也规范到位，车钥匙、行驶证也做到了统一管理。当天，警察人员还检查了厦门一中、厦门经济管理学院。对于检查中发现的问题，市纪委监察局表示将督促相关部门及时整改，同时也将加强对公车改革制度执行情况的监督检查力度，确保我市公务用车制度改革稳步推进。本台记者报道。下一节您还将看到集美一废弃工厂废料起火，消防部门成功扑救。好的，欢迎回来，我们接着来看新闻。今天凌晨3点半左右，文平路一栋住宅楼的电梯井中不断传出呼救声，好在2名刚下夜班回家的群众听到了声音，并帮忙找人施救。下河消防中队接警后也赶赴现场，最终消防官兵在大楼负一层的电梯井底发现了一名醉酒男子，并成功将他救出。在物业人员的指引下，消防官兵打开了大楼负一层的电梯门，可以看到一名男子躺在电梯井的井底，这处井底比负一层地面低1米多，低洼的地方有污水，男子穿着 T 恤衫和短裤，双手抱在胸前躺在污水中，身上散发着浓重的酒味，鞋子和钱包散落在一旁。看到这一幕后，2名消防战士先后下到电梯井中，合力抱起这名男子，把他转移到电梯口，在电梯口的其他人员赶紧抓住这名男子，把他移到一旁的地面上。之后120急救人员赶到现场，对男子进行简单检查后，将他送往医院救治。据大楼的物业人员说，凌晨3点半左右，2名上夜班的住户刚下班回来，他们要乘坐电梯时发现电梯门始终无法打开。由于当时夜深人静，在等电梯时，他们就听到电梯内传出呻吟声。电梯坏了，他怎么？他听见里边有人，他把我叫起来，我就赶紧找领导，找完领导就赶紧报警。今天中午，记者了解到这名男子酒已醒，身体没有大碍。本台记者和特约记者报道。昨晚9点56分左右，集美区灌口镇李林村一间废弃的铁皮厂房突然起火，由于厂房的废料中还有一些易燃易爆的化学品，情况紧急，消防部门第一时间调集12辆消防车赶赴现场处置。起火的是单层的铁皮厂房，消防官兵赶到时，大火不时地从铁皮厂房内翻滚而出，火势凶猛。在大火的炙烤下，铁皮厂房的屋顶已经塌下来，消防官兵迅速设置水枪阵地控制火势，阻止蔓延。消防官兵了解到，起火的厂房原来是生产铁件的，面积约600平方米。目前这个铁皮厂房已经废弃，但是在厂房内部还有一些生产废料没有清运走，其中就包含一些易燃易爆的化学品。
消防部门在现场设置了多门移动水炮，不断出泡沫覆盖铁皮厂房内部的火点。同时，一组消防官兵也用切割工具把没有完全开启的卷帘门割断，方便水枪直接攻击火点。到昨晚11:20左右，现场的明火被完全扑灭，消防官兵深入到厂房内部清理余火，确保不再复燃。根据初步调查，火灾过火面积约200平方米，没有造成人员伤亡。目前起火的原因，相关部门还在调查中。本台记者和特约记者报道。今天凌晨0:30左右，在翔安区324国道马巷童子村路口发生了一起交通事故，一辆小轿车与一辆摩托车相撞，造成摩托车上3名驾乘人员身亡。事故发生后，肇事司机驾车逃离现场。今天凌晨，记者赶到现场时，民警正在对事故现场进行勘查。在翔安马巷童子村路口附近的斑马线上躺着两名男子，经过120急救人员确认，这两名男子已经没有生命迹象，死者身旁倒放着一辆摩托车，车头部分已经损毁，碎片散落一地。现场几名群众说，事发前他们在附近的大排档吃饭，突然间就听到一声巨响，他们跑出来看到肇事车辆快速驶离了现场。就是好大好大的一种声音，嘣，那种声音。你们出去是看到什么？看到那辆车，就那辆撞到他的车停在这个侧面，然后那个人下去看了一下，司机有下来看了一下，看了一下，然后就上去了，走了。好像是小车吧，小车撞摩托车，就是医院里面拉走一个。附近群众告诉记者，摩托车上有3名驾乘男子，还有一名受伤男子已被120急救人员送往医院救治。记者了解到，送医男子经抢救无效身亡。事故发生后，翔安警方立即展开调查并寻找肇事司机。今天凌晨2点，民警在事发地附近一家 KTV 停车场内发现了肇事小轿车。中午11:30左右，迫于警方压力，肇事司机林某和向警方投案。经查，林某和今年39岁，翔安人。目前，犯罪嫌疑人林某和已被翔安警方依法刑事拘留。事故正在进一步处理中。本台记者报道。广告之后，我们来共同关注全市环境空气质量。好的，欢迎回来，我们来关注今天的全市环境空气质量情况。监测结果显示，今天评价我市空气质量的6项污染物指标，除了二氧化氮、PM10 和 PM2.5 浓度达到2级标准以外，其余均达到优级标准。到了晚上7点，我市空气质量指数是50，空气质量为优。下面我们再来关注明天厦门的环境空气质量情况。今天夜间至明天白天，大气污染扩散条件一般，预计明日我市空气质量等级为优到良，首要污染物为 PM10。好的，以上就是今天特区新闻广场的全部内容了。中欧中亚货运班列先后开通，对厦门及周边地区与一带一路沿线国家的经贸合作将起到怎样的作用呢？请您收看稍后播出的十分关注，我是小丹，再见。